据美国新闻周刊报道，特朗普政府委托私人在格兰德河岸边修建了一段长达约五公里的边境墙。这段私人委托建造的隔离墙在去年纪念日周末开始施工。12月，在环保组织国家蝴蝶中心认为该项目会造成洪水风险后，伊达尔戈县法官下令停止作业。1月初，联邦法官允许恢复施工，然而这才过了几个月，该墙已经面临倒塌的风险。近日，国家蝴蝶保护中心委托的两份报告显示，这段约五公里长的围墙部分有可能因侵蚀而倒塌。一家总部位于德克萨斯州的工程集团表示，虽然边境墙目前是稳定的，但土壤侵蚀和施工缺陷将导致其地基附近的混凝土开裂和产生巨大的缝隙。环境工程师马克·汤普金斯的第二份报告也指出，广泛的侵蚀是边境墙预计即将消亡的关键原因。他说，大雨或极端大流量事件将导致墙体倒塌。汤普金斯在一份将提交给法庭的宣誓书中说，当满载泥沙和碎片的极端流量事件完全破坏了围墙的基础，并在围墙下形成了一条流道，或者导致一段围墙翻入河中，就会出现不可预测的破坏性水利。据悉，位于北达科他州的费舍尔沙石建材公司建造的格兰德河围栏，大部分费用由我们建墙的私人捐助者支付。该非营利组织筹集了超过2500万美元，这些资金目前是联邦调查的对象。该组织的四名成员，包括前特朗普首席战略师史蒂夫·班农，被指控将这些钱存入自己的账户，用于支付个人奢侈的生活方式。班农被捕后被保释了，等待出庭。除了选址不当，偷工减料也是边境墙面临倒塌风险的主要原因。自格兰德河围栏建设开始以来，特朗普政府已经向费舍尔工业公司授予了20亿美元的联邦合同。但埃尔帕索德克萨斯大学土木工程教授亚历克斯·梅尔告诉媒体，似乎他们到处都在偷工减料。费舍尔沙石建材的总裁汤米·费舍尔同意接受检查，但没放弃为围墙的工程计划进行辩护。他在播客节目中告诉班农，这堵墙效果好得令人难以置信，有一点侵蚀维护，我们必须维护。而据德克萨斯论坛报报道，其他专家认为，费舍尔提出的解决方案不足以维持墙体的结构。此前，美国总统特朗普一直大张旗鼓地主张修建边境墙，但是这一连串的问题被暴露之后，特朗普一直试图与该项目保持距离。在班农被捕后，特朗普在白宫对记者说，我对这个项目一无所知，当我知道这个项目时，我不喜欢它，这是政府的事，这不是为私人准备的，态度与之前大相径庭。然而，如果这段花费巨资打造的边境墙真的倒塌，作为总统的特朗普恐怕难脱干系。